到这个位置，这边到这个位置，这一边到这个位置，每一道公一指，你呢尽量的把这个距离给我拉远一点。为什么要拉远一点呢？就是要保证这个布的一个柔顺性，就是不要让它产生急剧的一个变形啊。如果说产生一个急剧的变形，它就会在那个地方形成一个挤压，那么你这个料它是走不顺哦。大家一定要切记这么一点。我们今天晚上呢就跟大家讲到这个位置啊，然后昨天晚上我们是已经讲了2个，就是飞镖的这个口罩机设计调试，就是我在调试过程当中的一些问题点，我跟大家讲了。然后明天晚上还会继续啊，如果说不出什么车机那边没什么事情的话，我晚上我还是照常给大家是上午也备课，我们再继续讲这个安装调试的一些细节点。那么你现在是想学这个也好呢，想学飞镖设计也好呢，就抓紧时间到我们的这个小吉老师那里去报名就可以了啊。还有我们的这个白水老师都可以啊。我们2位老师这里呢，我把这个截图啊截给大家，小吉老师啊、2位老师都是可以的啊，知道吧？然后也可以等一下找到我们的这个老师是拉一下这个课程表。今天晚上呢就跟大家讲到这里啊。我如果说需要跟清源老师交流的话，你也可以加我的 QQ 啊。2648270387啊，这是我的一个 QQ 啊，大家加一下。所以说现在还想，如果说现在也是学这个经验的啊，怎么样的啊？我会告诉大家还是好机会啊！现在还是很多人的机器搞不出来的，你把这个经验搞会了，那个调一台机器啊25000啊，我可以告诉大家。当然，我现在清源老师在这边我就不行了，因为是朋友介绍过来的，是要帮他帮一阵子的忙啊，就没有按照这个数量来算了啊，这个也是没办法的事情。这个有时候人在江湖上走，还是要多几个朋友啊，不能做一锤子买卖啊。这个大家注意一下，注意自己的一个这个人际关系的一个培养啊。当然我也想，现在有人在叫我去弄，然后我也想尽快的把这里弄好。然后我就是挣了个钱啊，希望大家哪一天能够在这个外面能够碰到大家啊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啊，然后大家需要学习的话就抓紧时间啊，知道吧？我们这位小伙伴加我了啊。大家有什么问题的可以提一下啊，有什么问题的可以提一下。那个从零开始啊，鼻梁线老是跑出来穿不进去啊。你知道为什么跑不出来吧？因为我们这个鼻梁线它在折边的时候啊，比如说这是我们的布啊，外面是无纺布，对不对？那个从零开始啊，在不在？在的话给老师打个1，行不行？啊，
从零开始，在不在？在的话给老师打个一。哦，在啊。我告诉大家怎么跑，为什么会跑不出来呢？首先你要了解这个折部嘛，这是无纺布，然后中间是我们的喷绒布啊，绒喷布啊，然后外面是我们的无纺布，大概是这么样的啊。哎，那么下面的这层布肯定是宽度最宽的，对不对？中间是我们的这个绒喷布是最窄的，然后这边还有我们的一个无纺布啊，比它又宽一点。那么我这个料呢，最终都是要这么折起来的，对不对？都这么折起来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它为什么然后都这么折，然后再压紧，对不对？那我鼻梁线呢，它是在这个位置，是不是？那我为什么它容易跑出来呢？因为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这个轮子啊？看到没有？我的鼻梁线